留给魏婴。桂花糕没有，馒头倒是，你凑合吃吧。这3个月你跑哪儿去了？心疼地抱着魏婴。回来就好。为魏婴下跪求情。阿娘，不能再打了，不能再打了，阿娘。阿成，一定要找到他们。放心吧，阿姐，我一定会找到他，打断他的腿。魏无羡，这一天一夜你跑到哪里去了？倘若再找不到，就得传家书回莲华坞告知我爹了。去找魏婴。阿成，万事都小心。你这一路游山玩水，真自在。你知道我有多……我姐姐多担心你。魏婴骑到蓝寨而将自己交给魏婴。魏无羡，你总算舍得醒了。魏婴咳嗽都心疼。魏无羡，你还不清楚现在的局势吗？我执意要保他们，我就保不住你。上次伤怎么样？已经好了。几天好的？